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精灵。那今天呢要为大家带来的是一场非常精彩的铁泥房路人战。那今天的主角呢依旧是跟大家非常熟悉的 Peace 大神。那么在拿到这场录像的同时，也是要感谢一下这传我录像的这名同学，他的 ID 是 JCLG 啊，那他的中文 ID 叫做高奇。那当然他在给我录像的同时也是征得了 Peace 的同意啊，所以说才可以放出来做。那其实很多选手也遇到过这样的困扰，拿到了双方比如说两支战队的一个训练赛，究竟能不能做呢？其实啊，能不能做一定要率先征得两支战队的同意，都说可以做了才放出来，否则的话也会受到一定的争议啊。好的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这场比赛 PS 会用怎样的英雄呢，可以给大家剧透一下啊。他将用一个非常非常非常暴力的英雄，那他的 ID 就是这儿的一楼啊，这乔拉可尔。那这个 ID 也是他现在最近使用的，在前部视频也是给大家带来了他的那部15分钟16级的狼人，非常暴力啊。那这场比赛的这个地图版本呢是 6.71B， 大家在 loading 画面中已经看过了啊。好，我们看了 PS 的实战电棍给 repick 掉了，他会选择一个谁呢？很暴力的英雄啊，很暴力的屠夫。好的，大家看过 PS 有屠夫吗？可能看过屠夫阿川有屠夫，有没有看过 PS 的屠夫？我们来期待一下啊。那这个呢，由于它是 repick 的，所以说这个金钱稍微要少一些。它的出门招选择方面，我们看到是一吃两喝35支加上一个净化药水。那屠夫这个英雄呢，其实也是被加强过的啊。首先它钩子的后栏被降低过，然后呢钩子的距离被加成过。那么在有了推推棒这个道具之后呢，也是流行过一度啊这种弯钩推推屠夫啊，真的非常的暴力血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乔拉可尔啊这样 peace 的屠夫究竟会啊怎样的。我们看过他打水人，打影魔是吧，打蓝猫都是非常的犀利，但有没有看过他打屠夫呢啊？我们来拭目以待。那么来看一下精英方其他的英雄情况，这边有个 POM 啊，这常规出门装啊，它是烈士鹿丹，烈士鹿丹的 POM 是去抗压力的。那这样的 POM 呢，一级出门跟风行原理是一样啊，一级要学跳。那么其他的路我们来看一下，是一个双头龙 THD。 双头龙这样的一个英雄呢，也是被加强的比较厉害啊，特别是在72版本中大招这推进的速度而且伤害会变得更加平滑，推进速度会更加的快，总之就对于他这个大招比较蛋疼的大招是屡次加强。遗忘法师 Pagna 啊，热门英雄旱地神牛。好，那下路的话这边是一个风行者，那近卫这边的话下路如果能够控制住风行啊，这一套法系输出还是挺猛的。好，这一杆沟壑是砸中了，是否能够将它给干掉呢？一级学了 W 直接往后退，那双头龙直接在后面堵你后路包你。好，冰火两重天吹一口，是否能卡位卡住，再点牛头龙蓝，牛头龙蓝还有第二杆沟壑的，再包一个啊。这边的风行者已经是想通了，他已经是放弃了抵抗，所以说呢也是不走了啊。好的，一血顺利拿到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天天方的阵容，下路是一个风行丹，中路是末日使者 Doom， 然后上路的话呢痛哭女王啊，然后这边的话是一个套子男 LA， 直接是给自己上了个安全套，直接上来砍这个女人了，来呀啊，这泡沫直接是怂了，顶在你面前啊，这样一个美眉虎妞啊，这白虎直接是怂了。然后还有敌法师穷鬼盾，这肯定也是随机到的啊，这敌法穷鬼吃喝加两树枝避过去直接砍你，很暴力啊。那上路的话天天方打的比较强势，但是想要杀掉这个虎妞有点难，因为天天方控制非常的不足啊，没有任何的控制技能。那么天天方这边就是一个控制非常欠缺，唯一一个控制技啊就是这边的束缚机，而且还不太稳定啊，有可能定不到英雄或者定不到树上，这就尴尬了啊。好，那屠夫前几级的话呢主要还是看他一个补刀啊。好，稍微上去烧一下。那屠夫在前期补刀的时候呢，虽然说他的攻击力比较高啊，但是他的抬手动作就施法前摇也是比较厉害的，所以说他在补刀的时候呢通常也会烧一下啊，就是烧一秒钟，这样的话呢也是可以给他补刀的瞬间提成一个攻击力，就是烧也是有一定的伤害的嘛，所以说在补刀那一瞬出手那一瞬间可以小烧一下啊，这样的话呢也是保证你 A 出去那一下伤害会比较可观啊，但不要一直烧，否则你的血量就没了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屠夫在这边是震补了七个兵啊，我们看到这边就是用烧啊来补掉这边的一个小兵呢啊，通过自己物理普攻。那默认的话这边正补九个，屠夫是正补八个兵，稍微还少一点，给他上了个等级炮。好，补到那这边现在是四级的屠夫啊，这个又是又想烧来补。好，补到。那么屠夫的话呢其实他的攻击力啊还是比较可观的。那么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屠夫用烧的时候，大家记住用烧的时候啊，无论你是哎呦这下路又是将他给干掉了，我们上路的女王在跟白虎对点，再点两级的，这边是两级的白虎还在点
啊，要出界了吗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一支箭再点一下，再点一下，女王想要避吗？还不避？你这挂机流女王吗？哎，这底把避过去了，但是他有蓝，有蓝可以跳一下的应该。啊，不追了，不追了。我们看到那女王啊，这个有点蛋疼啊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应该是卡住了。啊，当然又好像没卡住，前面他在走过一点人，有点奇怪。那前面说到屠夫这个腐烂，这个烧，就你在烧的时候，如果你无论你是屠夫还是你在被烧的英雄，如果你是屠夫，在烧人的过程中呢，没有被别人英雄 DPS 攻击啊，或者说没有被技能攻击，你用这个喝瓶子或者喝大药膏，这个时候是不会被打断的。同理，如果你在被屠夫烧，屠夫没有 A 你的时候，这被烧的英雄你喝补给品也是不会被打断的。所以说一定要记住这样一个点，不要以为啊，比如说中单两个人在这个都有瓶子是吧，然后你被屠夫黏住在烧啊，这其实你是可以喝瓶子的，只要屠夫不出手 A 你，你这瓶子是不会被打断啊，这一点大家一定要记住。好，那中路 solo 的话呢，屠夫是到达了五级这样一个点的话呢，其实末日如果有蓝的话是可以有效克制他一下的啊，这个等级炮两级等级炮打上其实非常痛。那末日的话也是很有经验，将两个幻象啊过去看符，那符的话是在下路一个隐身。哎 PS 我们来看是否能够勾过来一个钩子，哎呀躲了那么一点点悲剧啊，这个 PS 就那么一丝距离啊。我们看了 PS 的话也是打字提示说这个 Doom 下了，同时的话他是控到一个隐身符。那这边啊，下路的话是必要的，爆脸又是将风行者给第三次击杀。那风行的下路是混得非常的不好啊。那今天主角当然不是这边的下路啊，是这边 Peace 大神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边一个末日，然后爆一个爆空，这是爆到一个假的。好的，这个沟壑给力的，哎，这个牛头的 ID 要爆一下啊，叫做 ISS， 这个沟壑非常漂亮，直接将末日给完美的封死了。啊，那上路的女王和虎牛之间的对决，两个会避的人。啊，天天帮的阵容显得比较蛋疼啊。三个阵补，这虎牛只有三个阵补，但是他拿到一个人头，啊，上路还不至于像风行混得那么惨淡。好的，那屠夫的话呢，在中路也是等级已经到达了六级啊，五分钟，鞋子瓶子也都有了，还有一张 TP， 可以保证自己随时支援啊。那最近的话也是。这个梅雨季节是吧，这个阴雨绵绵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不要着凉了啊，我就是由于是吧这经常啊就不太注意啊，就导致有点感冒是吧，声音大家也可以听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中路屠夫还没有开始行动，那已经马上就要七级了。那上路的白虎啊，这确实被三个人压得比较无奈，你要杀他们的话呢他没有币是吧，你要杀这套子男呢他有套子还可以给自己加血。这边张 TP 是谁的？双头龙啊，是否能够有办法杀一下？不太可能啊。这敌法师本身又有比较高的这个魔抗。哎，我们来看一下屠夫和末日的一个抢符之战，六分钟，符不在，给胖子上了一个大招。哎，这个是不让他使用物品，好久啊，给屠夫上大招，这个末日有点尴尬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还在抢，两个人非常有爱啊。从上路抢到下路，是否能够有机会的？这边是一个什么符？神马符 double 啊，勾空了，悲剧！哎呀，这个 peace， 呵呵好吧，这 peace 第二次神勾啊，不能说神勾啊，是囧勾啊，一次是在河道中想要将他给勾过来啊，第二次的话呢是想抢符没勾到，我们来看是否能够卡住他一个 B 的时机点啊，没卡住啊，他这个是烧了一下，不知道干嘛。嗯，好的，那中路的话这边是有三名英雄，而且现在是天黑，天黑的时候其实屠夫想要下手的地方还是比较多的、啊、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六级的一个胖子啊，叫中文的名字叫胖子啊，魔棒的话有五格，哎呦这个钩子又被勾到，好悲剧啊，这个就是因为他等级差了那么一级啊，现在是七级有四级勾了，这就爽了，刚刚就因为差那么一丝经验啊，这三次勾的都没勾到人，那就带着 PS 拍一下自己的胸脯说没有关系啊，这个是我神勾演练战、啊、我这是热身的啊。那我们期待一下之后啊会有 PS 的精彩表现。这边是帕格纳的一根棒子啊，这还在这个位置，我们来看是否能够勾过来一名英雄。那现在是七分钟的时候啊，这屠夫我们来看一下，屠夫哎勾啊，七钩子有没有卡他补这个刀的时间点，好的勾过来了，直接咬住 Fresh Meat啊，但是他这边开启了一个 W， 是否能够将他给击杀掉呢？蓝的话是没有下一个钩子了，但是有魔棒啊，被牛头 KS 了。
这女王这边，女王勾过来，好的啊，但是他被他逼走了，被他逼走了。双头龙这边，哎呀，没有逼到，可惜这屠夫的话呢，还是有蓝，还是有蓝的，有没有机会？有没有机会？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女王啊，这个他不杀了，是去抢福。那么在这边金文方的野区中呢，是末日吃到了一个 double 大招上鬼的 THD， 但是又是牛头这根钩客给力的啊，牛头的钩客是屡次救人。好，这边是女王，看你避不避啊，直接咬住，然后 shift 在大家勾啊，咬 shift 勾，不让你避出来，漂亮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看到女王这个点啊，都已经是类似于影魔影压的那样的一个动画效果已经是出来了啊，不过依旧是被 peace 的钩子啊给带走，非常暴力，非常暴力啊啊。那 peace 的话现在是八级，身上的话还买了诡异之物啊，为了方便他能够更好的击杀啊。蓝的话现在不是很多啊，只有两个蓝的魔棒，八级啊。这边有没有秘法旗啊？怎么又是要来杀这边风行了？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啊，勾和一个钩子 ，nice， 又勾过来了啊！继续烧，继续烧，他再次在同样的一个位置开启 W， 牛头又要用同样的方式来这个 KS 吗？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啊，好的，是被这边的 POM 啊，这个灵动的一剑给拿到了这样的一个人头。那 PS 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已经是勾过来两名小鱼，这一剑是受到了 Doom 啊，蓝的话是非常多。我们看一下 PS 的这边直接是一个钩子将他给勾死，是否有秘法鞋呀？这边感觉蓝非常多啊啊！果然牛头是有秘法鞋的。啊，这个就没有任何的悬念。前面想 PS 这个本来就没什么蓝了，怎么突然蓝又多起来了？这肯定是有某种补给道具啊。那圣殿的话呢，没有光环啊，肯定是秘法鞋。好，那现在的话马上就要十分钟了。哎，下路的话谁被单杀了？敌法是单杀了 Pagana 啊。你智力越高，就导致你蓝被抽空之后呢，是吧？这个法力损毁，这大招把你打得越痛。所以说敌法师啊，确实是比较克制法师啊。好，这边 peace 的话是控到了一个恢复符，又送过来什么东西啊？是相位鞋。好的，那能够方便自己的追踪。其实屠夫他本身的一个移动速度是比较慢的，应该说是非常慢啊。所以说屠夫在中路搜索的时候呢，如果想要强杀敌方英雄，一定要记得先买鞋子啊，否则非常困难。哎，躲在这样一个非常猥琐角落，但是被发现了一个钩子。哎呦，你这钩的神马呀，钩的神马！哎，这边一个束缚机，不错。双头龙临死前啊，回头是冰了一口。那 PS 的话，这边是开启了一个恢复符，开启恢复符啊，随便勾一记，反正我蓝是满蓝啊，不勾白不勾，因为等到我血和蓝全部回满之后呢，这恢复符的 buff 效果就消失了啊。那么来看一下这边中间，这边想要直接干嘛？地方是避了一记，又是女王，哎呦，这个屠夫其实这场比赛想要杀人还是比较难的，两个会避的人，哎，末日又来了，这边想要干嘛？这边末日。啊，牛头这个钩客先阻到天台方的过来的路径啊，牛头非常表现出色啊，好，又是屠夫的人头啊，先咬再加钩。那么来看这边的一个位置，屠夫啊站在高地处可以有一个高地的视野，我们仅供他的一个步伐啊。啊，这边是有个 LOA， 有个 LOA 啊，这边想要干嘛？好的，这个位置直线距离，好，先把烧关掉，然后他现在开启了回光返照啊，还有下一个钩子吗？继续等，我们来看 PS 的蓝。这次蓝的话是喝了一口瓶子，好，有蓝了，他这边在喝大药膏，勾过来直线勾啊，直接是在这边烧啊，第二个套子再接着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再 A 一下死了 ，dominating， 有一个大波，但是这边魔抗非常高，咬住这边的 QP， 再咬烧死了啊，还有没有蓝七，有的一个钩子哦，无人的能 triple Q， 这边还来了一个啊，还来一个谁，还有一个敌法师想杀他有点难了，有没有机会？啊，这边跳过去是避过来的吗？这边地方，啊，最后一个人头的话呢，并不是给屠夫拿到，而是给啊猫咪拿到了这样的一个人头。猫的期待就是啊这边的 POM 我们看到这个 PSH 很有趣啊，说啊这个 Doom 隐身快跑啊，很有劲啊，这个打字。我们看到 PS 的话呢，也是虽然说他这个外表给人一种非常冷峻的这种啊这。就是冷静的一个外表，但他其实本人是非常幽默的，跟他交流过的同学都知道，这你不跑啊，你不好就死了啊，这骗子前面说了这个是吧，就杜牧隐快跑啊，非常有劲的，这个泡芙不听啊，说没事我有跳，这你有跳没有，人家末日有大招啊，真是的，这个囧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 PS 这边是 TP 过来啊，他是开启诡计之物 TP 过来的。好的，那装备的话呢并没有更新，但是杀这个 LA 还是有一点点
累的啊，毕竟它是有一个回光返照。但是末日的话呢，这个是比较好杀，因为它已经没有大招了，没有大招的末日啊，这个不管它，无视你。好，又是一个沟壑卡住你。好的 ，Fresh Meat 咬住，再勾一击，漂亮 ，Wicked Sick。沙童这个大招放的是有点多余，当然他自己本人也说啊，应该是觉得这个大招不放也不白放啊，让你们知道我是有大招的。好的，那屠夫的话呢，继续去寻找猎物啊。那这边的话，中路是女王，想杀女王啊。我们来看一下 PS 的这个击杀路径。好，来到了中路，我们来看一下他的一个镜头，继续去啊。这女王，看你避不避，你避了就死了，我避过去。直接勾回来，好的，死了啊！再咬住 Monster Kill 13分钟啊 ，Monster Kill 的 Piece。那么我们来期待一下这场比赛，他会出什么装备？会出达贡吗？啊，来秒人流啊，又或者因为本人他啊，就本身他对面的英雄 B 比较多啊，或者说紫苑屠夫以前也看到过啊，就是为了克制对面的一些法师。那、啊、包括这什么挑战头巾屠夫，这个是很常见了啊。哎，这边下路的话又是天天方，凭借人数众多，又是个等级炮，正好在你的等级上避过去，被敌法师砍一刀啊，来带走这个人头。那屠夫这个时候赶了过去，想要以一敌众吗？这边身上的话是开了一个诡计之物的，所以说风行者并没有发现他。哎，末日这边要看到了，末日看到了，好的，点一下啊，这边胖跟他爆一记，但是给胖子上了一个大招，胖子这边有大招，豁出去了 ，PS 豁出去了。哦 ，Godlike 被终结，被封印者一只强力机给终结了。买活不？买活吧。啊，没买活，还是比较冷静的啊。好，我们刚才看到这 Piece 也是在这个腐烂开着的时候呢，这个末日给了他一个大招，导致 Piece 瞬间是大小便失禁啊。哎，这个束缚机顶的非常不错。那这边的 AO 也是开启了一个回光返照。哟，这个 Pug 的好猛啊，出疯狂面具的。哎，这个有新意啊，再点一下潘哥的疯狂面具极限法球，这个可以的，再 E 一个，但是你没沟壑没用啊，这个 ID 叫做吉贝尔啊，好，吉贝尔的潘哥呢，你亮了一把疯狂面具，因为本身潘哥呢他的智力成长非常可观啊，这就导致他的物理普攻也是非常的厉害啊。出疯狂面具的话，你打人很爽，但是被杀起来也很爽的啊。那疯狂面具一开啊，别人杀你，那叫一个嗨啊。好的，那么来看一下 PS， 这边是出了一个魔力法杖啊，有可能是要出推力棒了啊。好，来看一下中间，那天天方的装备，敌法师是要出狂战斧啊，坚韧球已经在手了。那、啊、这边的屠夫是去拿符吗？哦，又是一个恢复符，人品不错啊。好，马上去灌掉。血量的话呢，像是1594。中路是一个末日，一个敌法，这你都敢上啊？这边现在是天亮状态，这视野是非常宽广的，所以说前面末日在这个位置已经是可以看到 PS 啊，所以对于视野的把握一定要比较的恰到好处。哎，我们来看 PS 在这边是 TP 了，在这个非常猥琐的角落里边，天天方应该是没有他的视野。同时呢，上路的话是末日啊，这开着焦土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PS 啊，给他一个镜头，后面又来了一个兄弟，我们看到下面的话呢又是一张 TP， 这边啊这样一个位置在补兵，直接攻过来 ，nice 咬住，这边是两只咬，好 ，fresh meat 直接将你带走，单杀稳、啊，我看到这边的近方的同学在说啊非常稳，哎呦末日很凶哎，他直接买活，末日直接买活可以的，这末日对自己的经济非常有自信，他也买了一个诡计之物，而且为了保证自己的一个行进速度啊，这是诡计之物前行。好，那中间的话呢，这边一个束缚机想要定人，但是没定到天天方，你们的控制技能实在是太不足了，这想要杀人这没控制技能怎行啊。那上路的话呢是交给了遗忘法师让他去爆塔，那么屠夫周围是出了一个推推爆，好的，推推屠夫诞生了，我们来看 PS 是否会展现弯钩神技啊。那么下路的话呢又是将这个谁啊，又是将绿色啊，绿色是老牛给单杀掉了，那就是给他了一个大招。好，屠夫的话要在中路进行一个表现了啊。哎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风行，推自己勾过来，勾死。好的，那这边的套子男一只近身剑，啊，这个是要开回光返照了。跟着女王一个大波，好像没什么反应啊。避不避？女王避不避？避过来就死了。再一个钩子，好的 ，double kill。那、啊、这边还有敌把，还有女王一个大招，但屠夫还在里面。女王是避过来的，啊，直接咬住 fresh meat， 烧死 ，triple kill。
继续烧，继续开始烧啊！这避过去了，有没有钩子？有没有钩子？钩子被推自己再勾过来 ，Ultra Q，Ultra Q， 然后就被屠夫，末日能不能再杀掉？能不能杀掉？再点一下，给他人头啊！五杀 ，Rampage， 哦，这边的 Pierce 在18分钟的时候完成了一个五杀。五杀啊！这推力棒，我们看到他两次是推自己，然后将敌方的英雄给勾过来勾死，啊，那打到这个时候呢，啊，当 Pierce 完成一个暴走五杀的时候，天天方的英雄是逐个离开了游戏，啊，好的，那这场比赛的话，虽然说 Pierce 在前期那两次勾子不太尽如人意啊，当然这也是可以理解的啊，是要练练手感嘛，让自己的手热起来。那当然之后几次勾的这确实是非常非常精彩。好了，那通过这场比赛，我们也是欣赏到了，Pierce 不但其他的英雄玩得非常的不错啊，可以打后期，可以打中单 gank， 那应该说 Pierce 他最擅长的就是那种半 gank 半 DPS 后期型的英雄，那当然他这场比赛打屠夫啊也真的是非常不错啊。好，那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大团购开始了，打造电竞界最给力 T 恤，立减10元还包邮，这个夏天听我的，我 DOTA 有点不一样哦。